这是今天韩国的主要新闻。据调查，最近因接连上调利率等原因，平民们饱受利息炸弹的折磨。在过去的3年里，4大市中银行的管理人员以奖金领取了1083亿韩元等，举行了奖金宴会。按银行分类，有利银行为347亿4000万韩元，国民银行为299亿韩元，新韩银行为254亿韩元，韩亚银行为183亿韩元。领取奖金的管理人员共有1047名，其后依次为有利银行455名，新韩银行238名，国民银行218名，韩亚银行136名。每个管理人员获得最高奖金的是国民银行。2020年国民银行管理人员获得的奖金为12亿韩元，在4大商业银行中最高。同年，有利银行高管最多领取了6.1亿韩元，韩亚银行高管最多领取了5亿韩元，新韩银行高管最多领取了3.11亿韩元。另外，据调查，该期间4大商业银行办理的新贷款利率呈上升趋势，其中国民银行和有利银行的上升幅度最大。国民银行的家庭信用贷款固定利率从2020年的 3.27% 上调到2022年5月的 4.72%， 信用贷款变动利率从2020年的 2.75% 上调到2022年5月的 5.33%。同期，家庭住宅担保贷款固定利率也从2020年的 1.84% 上升到2022年5月的 2.52%， 变动利率也从2020年的 2.50% 上升到2022年5月的 3.71%。有利银行的家庭信用贷款固定利率从2020年的 2.60% 上升到2022年5月的 4.52%， 变动利率从2020年的 2.51% 上升到2022年5月的 4.51%。家庭住宅担保贷款固定利率也从2020年的 2.63% 上升到2022年5月的 3.89%。变动利率从2020年的 2.26% 上升到2022年5月的 3.72%。在30万亿韩元规模的新出发基金即将出台之际，人们对道德松懈的担忧越来越大。有人担心，比起诚实的偿还，可能会发生故意拖欠后减免债务、恢复信用的事例。新出发基金是指从金融公司购买因新型冠状病毒遭受损失的小工商业者、个体户的不良或有可能亏损的债券，减免本金的60%到90%，最长分20年偿还的30万亿韩元规模的坏账银行。在政府投入3.6万亿韩元预算的情况下，韩国资产管理公社计划建立新的出发基金。金融委员会公布的新出发基金本金减免对象是在小工商业者、个体户中丧失偿还能力、经历90天以上长期滞纳的金融债务不履行者。本金减免仅限于超过该债务人拥有的财产收入的过度负债部分，通过财产收入可以偿还贷款时，不能进行本金减免。金融委员会认为，通过新出发基金减免本金时，由于金融债务不履行者的登记，实际上无法进行新贷款、信用卡使用等，7年内无法进行正常金融交易，因此，正常债务人通过故意滞纳，几乎没有成为金融债务不履行者的诱因。但是有人指出，如果进行广泛的债务调整，地区信用保证的损失会增大，还会引发故意滞纳等部分债务人的道德败坏，因此应该将本金减免对象最小化。金融圈相关人士表示，虽然赞成降低利息、延长偿还期限，但是减免本金是很严重的道德行为。在困难的情况下勒紧裤腰带好还钱的人变得不利的状况下，不满会越来越大。银行界视道德败坏者其立场是，为了防止低成本行为，应该对担心亏损的债务人也进行处罚。据悉，目前全国世道知识协议会正在准备要求修改政府新出发基金运营计划的共同声明书。
最近，因电费上涨、物价暴涨等感到生活费负担的青年们，为了省钱而寻找自救对策的情况越来越多。在炎热的天气里也不开空调的无空调族，停止咖啡店的无咖啡族等，为了减轻生活费负担，正在摸索各种方法。实际上，生活费物价正在全方位上涨。根据4日统计厅的7月消费者物价动向，上个月电力、煤气、首都同比上升了 15.7%。受公共费用上涨的影响，电费 18.2%， 城市煤气 18.3% 等全部上涨。这是自2010年制定统计以来的历史最大涨幅。餐饮费等消费者在日常生活中能够感受到的物价也在一天一天的飙升。被称为菜篮子物价的生活物价指数上个月比前一年上涨了 7.4%。据调查，上个月个人服务价格比1年前上涨了 6.0%， 其中餐饮物价上涨了 8.4%。在这种情况下，刚开始赚钱的社会新手们肩上的担子虚乌有。部分青年认为出门只能花钱，所以尽量避免外出。今年夏天放弃休假的休炮族也很多。招聘求职兼职专门门户网站兼职天堂上个月以1024名20多岁年轻人为对象进行了关于是否计划休假的问卷调查，结果显示全体应答者中有 25.1% 的人回答放弃休假，其中放弃休假的最大理由是费用负担 44.4%。随着物价持续上涨的预测出现，国会开始为了减轻包括社会初年生在内的上班族的餐费负担，开始寻求解决方案。国会2日通过了将劳动者餐费免税限额从现有的每月10万韩元以下上调到每月20万韩元以下的法案。这是因为有人指出，现有的每月10万韩元的非课税限额自2004年以后固定下来，不能反映目前物价上涨，为了减轻上班族的餐饮费负担而提出的修订案。企划财政部也计划观察物价上涨趋势，制定8月中秋民生稳定对策。日本决定将今年的最低工资上调至历史最大幅度。朝日新闻2日报道说，日本厚生省中央最低工资审议会决定将目前全国加权平均标准每小时930日元（约9202韩元）的最低工资上调 3.3%， 31日元，达到961日元（约9508韩元）。考虑到通货膨胀带来的家庭负担增加，继去年 3.1%。28日元之后，连续2年创下了历史最大增幅。虽然有人指出，虽然历史最大幅度的上升，但仍然低于英国、法国等其他发达国家，但也有人担心个体户等会受到严重的打击。岸田内阁为了刺激消费，计划到2025年为止，将全国平均每小时最低工资提高到1000日元以上。日本决定将最低工资上调到历史最大幅度的最大原因是最近生活必需品等物价上涨。数十年来一直出现低物价现象的日本，由于原材料价格上涨等原因，物价上涨率连续3个月保持在 2% 左右，通货膨胀带来的负担加重。日本的最低工资是以中央审议会提出的目标值为基准，由各道到府县地方自治团体审议会决定的结构。各道府县将以中央审议会的上调目标值为标准，决定最终上调额，并从今年10月开始适用。与韩国不同，日本根据地区适用不同的最低工资。47个都道府县根据经济状况分为4个等级，上调金额也随之不同。如果按原计划上调，全国最低工资最高的东京都为每小时1072日元，约 1.0607万韩元，最低的冲绳县为850日元，约8410韩元。最高地区和低地区之间的最低工资差距将达到222日元。据朝日新闻报道，目前东京到和冲绳的最低工资差距比15年前扩大了2倍以上。据调查，今年上半年韩国和台湾的贸易规模为280亿美元，约占总贸易的 4%。
在所有贸易国中，贸易规模排名第6。中国为抗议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访问台湾，预告将在台湾周边海域举行军事演习，因此有人担心，稍有不慎，今后事态就会恶化，对台出口也会出现差池。据韩国贸易协会4日透露，今年上半年韩国和台湾的总贸易规模为282.89亿美元，约37万亿韩元，比去年同期220.61亿美元增加了28.2%。具体来看，出口144亿900万美元增加了31.5%，进口138亿8千万美元增加了25.0%。因此，从出口额中除去进口额的贸易收支创下了5亿2900万美元的顺差。上半年，台湾贸易在韩国整体贸易中所占的比重为 4.0%， 贸易对象国中贸易规模排名第6。中国1586亿1600万美元排在第1位，其后依次是美国955亿7300万美元，越南453亿7200万美元，日本441亿5200万美元，澳大利亚310亿9700万美元等。从出口规模来看，继香港之后排在第6位，进口继沙特阿拉伯之后排在第6位。去年，韩国和台湾的贸易规模为477亿7100万美元，超过澳大利亚426亿6800万美元，排在第5位。10年前的2011年，韩国和台湾的贸易规模为329亿美元，继香港之后排在第7位。台湾虽然是韩国的第6大贸易国，但是以中国此次军事演习为契机，进出口可能会出现差池，因此出口业界正在密切关注。中国预告说，从韩国时间当天下午1时至7日下午1时，将在台湾周边举行军事演习。因此，韩亚航空当天决定变更台湾直飞航班的运行日程等，已经在部分领域出现了问题。对于因俄罗斯和乌克兰战争而经历大规模物流差池的出口业界来说，围绕台湾的紧张局势高涨的情况不得不令人担忧。一名50多岁的男子光天化日之下在街上用凶器刺伤一对夫妇，在100公里左右的地方逃跑，甚至还发生了自残骚动，但被警察逮捕。全北警役警察署3日表示，以杀人未遂的嫌疑逮捕了50多岁的 A 某。A 某涉嫌于当天上午11点50分左右，在位于锦义市的一家银行前用凶器刺伤 B 某和配偶后逃跑。据悉 ，A 某数次刺伤 B 某的脖子等，刺伤妻子后，乘坐自己的嘉年华面包车逃走。接到报警后出动的警察经过1小时40多分钟的追击战，在距离案发现场约100公里的湖南高速公路西大田 IC 附近逮捕了 A 某。A 某在与警察的对峙中，自己刺伤脖子等，引发了自残骚动，因此周边道路堵塞了约30分钟。据悉，受害者 B 某和配偶受重伤被送往医院，病情危急。据悉 ，A 某也被送往医院接受治疗。警方认为 A 某与 B 某夫妇认识，计划调查准确的犯罪动机等。最近在蔚山魏州郡的一条外围道路上，发生了一名50多岁的男子偷偷拿走警察设置的移动式管制摄像机，藏在别的地方后自首的事情，引起了人们的关注。事件发生在7月27日蔚山魏州郡上北面公耕亭交叉路口。警方当天上午9时20分左右在这里安装移动式超速管制摄像机后，下午4时30分左右前往回收设备，但确认了摄像机消失的事实。这是2020年1月引进的价值1700万韩元的高价装备。魏州警察署交通科和刑事科等部门立即对附近的 CCTV 进行分析和探访，进行了调查，但很难找到线索。但在事件发生4天后的7月31日下午，一名50多岁的男子以自己所为为由向警方自首。据悉，该男子的职业是消防公务员，并没有偷相机，只是转移到了原来设置的场所附近而已。
警方正在追查该男子是否因被超速管制而生气而犯下上述罪行的理由。另外，移动式无人管制摄像机是每台2000万韩元左右的高价装备，因此在蔚山地区运营的装备并不多。5个警察局各运营2台，共运营10台。警方正在转移155处蔚山的超速多发地区进行管制。江原道襄阳郡洛山海水浴场附近的施工现场3日发生大型水槽事故，附近便利店建筑物倒塌。该便利店加盟本部 BGF Retail 表示，为了不给相关店铺带来损失，将进行补偿。水槽当天上午6点43分左右在洛山海水浴场附近生活型住宿设施新建施工现场附近发生。水槽长12米，宽8米，深5米，因此前面入驻便利店 CU 的建筑倒塌了一半以上。发现倒塌征兆后，便利店职员及附近住宿设施的住客等96人急忙躲避，所幸没有发生人员伤亡。BGF 零售方面表示，受害店铺将通过本部加入的财产综合保险进行损失补偿。据了解，目前受附近进行的工程影响，出现了水槽，预计还将对事故原因进行准确的调查。首先，保险处理后，掌握发生水槽的事故原因及责任所在后，将进行求偿权请求。此前的相关人士补充道，水槽相当大，很深，幸好没有人员伤亡。为了不给加盟店铺的店主造成损失，将适用适当的补偿。告知男朋友或丈夫是否出入性交易场所的所谓娱乐侦探复活了。最近，娱乐侦探盛行，如果委托 Telegram、Kakao Talk 开放聊天室等 SMS， 就会在性交易场所业主使用的数据库中查询出入记录。网上不断出现娱乐侦探使用后继文章和要求推荐这种企业的咨询文章。也有2018年以后停止活动的企业在今年4月重新进行 SMS 宣传的事例。据分析搜索动向的 Naver Trend 统计，上个月娱乐侦探的搜索量比平时增加了3到5倍。娱乐侦探在2018年首次出现同名网站，以女超社区为中心成为话题，最近似乎再次受到关注。但是有人担心，交易他人的个人信息不仅是非法的，而且这些信息的可信度下降，有可能出现无辜的受害者。实际上，在2018年首次盛行时，打着娱乐侦探旗号营业的这些人因涉嫌违反信息通信网法等而被移交审判，被判有罪的事例很多。A 某因涉嫌从2018年8月到10月共向489名委托人提供性交易场所出入记录，被判处有期徒刑10个月，缓期2年执行，并被命令追缴2300多万韩元。B 某和 C 某因涉嫌从2018年9月开始1年内先后9911次提供性交易场所出入记录而被移交审判，与诈骗、恐吓等其他事件合并，分别被判处有期徒刑3年06个月和1年。这是最近与活动企业相关的受害者出现的征兆。D 某最近向首尔中浪警察署提交了诉状，称某娱乐侦探向自己的女朋友提供了虚假的娱乐场所使用明细，最终导致解除婚约。但是，根据起诉书记载的信息通信网法，名誉毁损嫌疑在上个月被判不送还，因此 D 某以违反个人信息保护法、欺诈等嫌疑提出了异议申请书。因涉嫌强奸随行秘书而被大法院判刑，一直被关押的前中南道知事安熙正4日刑满释放。据法律界透露，安前知事当天上午在京畿梨州监狱服刑3年6个月后出狱。安前知事走出正门时，与故乡朋友等10多人握手等，互相问候。当天，安前知事学生时期的朋友共同民主党的康俊贤议员和金钟民议员等60多名熟人来到了监狱。安前知事向采访团鞠躬致意后，对记者们提出的出狱心情和今后的计划等提问，没有做出任何回答。之后，他乘坐在正门前等候的轿车离开了座位。
安前知事于2018年4月因涉嫌奸淫被监督者及强制猥亵、性暴力犯罪处罚法上的业务威力进行猥亵而被移交审判。他涉嫌从2017年7月到2018年2月为止，对随行秘书进行了4次性暴力、5次突袭猥亵，利用业务上的威力进行了1次猥亵。对此，一审宣判安前知事无罪，但二审认定10个嫌疑中有9个嫌疑有罪，判处有期徒刑3年6个月，并法定拘留。此后，2019年9月大法院最终确定了该判决。安前知事在被关押的2020年7月因母亲去世，今年3月因父亲去世，被暂停执行刑罚，暂时被释放。去年9月，他与前妻在狱中协议离婚。根据公职选举法和刑罚时效相关法律，安前知事出狱后10年内不能参加选举。据悉，安前知事出狱后将立即转移到京畿道阳平，暂时继续前行。现代汽车的专用电动汽车 IONIQ 5的生产亮起了红灯。4日，据汽车业界透露，向现代汽车供应动力模块芯片的德国半导体企业英飞凌在今年4月至6月初生产的动力模块芯片中确认了不良情况。电力半导体元件之一的 IGBT 被认为是电动汽车生产的核心部件。据悉，该芯片原计划从8月中旬开始供应给现代汽车，但英飞凌方面已经全部废弃了该芯片。随着进入 IONIQ 5的核心半导体无法正常采购，现代汽车正在苦思防止生产出现差池的方案。现代汽车方面表示，相关半导体的部分供应存在不足的可能性，正在与英飞凌进行协商，现在正在寻找应对方案，因此将尽全力确保生产不会出现差池。整车企业开始着手减轻电动车重量的减肥，只有车辆轻、燃油效率高、充电一次可以增加行驶距离。据韩国汽车研究院透露，如果电动汽车的重量减少约10%，燃油效率将从4提高6%。整车企业与电池制造商合作，从开发阶段开始致力于减轻重量。但是，以目前的技术实力，在减轻电池重量方面存在局限性，因此将致力于利用新材料减轻其他零部件的重量。特斯拉在制作 Model Y 的后底盘时，不采用面板结合方式，取而代之的是采用将铝容易倒入模具中一次性制作的铅罩压力机方式。铝比钢铁轻。据悉，通过这一措施，比现有重量减少了约30%。据《华盛顿邮报》等外电报道，正在亚洲寻访的美国众议院议长南希·佩洛西3日离开台湾之前，与 TSMC 会长马克里约共进晚餐。佩洛西议长当天下午6点2分离开了台湾台北松山机场。佩洛西于晚上9点26分抵达乌山美国空军基地。与 TSMC 会长共进晚餐是佩洛西议长访问台湾的最后日程。据观测，佩洛西在会见 TSMC 会长马克里约时，可能就半导体芯片和科学法进行了说明，并讨论了合作方案。半导体芯片和科学法在美国参众两院全部通过，只剩下乔·拜登总统的签名程序。该法的核心内容是向美国国内建设半导体工厂的企业提供520亿美元（约68.5万亿韩元）的补助金。包括英特尔在内的很多半导体企业为了得到法律保障的联邦支援金而忙碌着。但是根据半导体芯片和支援法，接受联邦支援金的企业将被禁止扩大在中国市场的投资。更准确地说，今后10年内中国将无法扩充比28纳米更先进的半导体芯片生产设施。限制规定适用于逻辑芯片和存储器。如果违反限制规定，就属于违反合同，必须全额返还联邦支援金。从 TSMC 的立场来看，该条款可能会成为果断决定美国投资的绊脚石。实际上，彭博社表示，有观测认为 TSMC 和半导体芯片和科学法降低了联邦支援金受惠优先顺序，因此亚利桑那工厂建设有可能被推迟。
预计 TSMC 将在亚利桑那工厂生产苹果 A 系列和 M 系列芯片。因此，有观测认为，佩洛西在会见马克里约会长时，有可能努力得到承诺，要求申请半导体芯片和科学法的联邦支援金。另外，彭博社报道说 ，TSMC 为了实行从2024年开始启动亚利桑那工厂的目标，还可能想更详细的了解需要多少基金。美国主要媒体指出，众议院议长南希·佩洛西访问台湾可能会加剧美中矛盾，使台湾陷入长期痛苦之中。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3日在分析佩洛西赴台行程的报道中批评说，佩洛西访台是否具有忍耐美中关系后果的价值，值得怀疑。应该分析一下，佩洛西是否在没有战略利益的情况下，只刺激了中国。CNN 指出，如果此次访问使正在恶化的美中关系恶化到无法挽回的地步，那么他的判断大错特错。如果中国以此次为契机采取威胁台湾安全的措施，将成为计算失误。华盛顿邮报的外交安保领域专栏作家乔西·罗金英在题为“台湾的真正危机是佩洛西回国后开始的”专栏中预测称，佩洛西访台的后续风暴在他回家后的几周、几个月、几年内将席卷台湾。中国领导人虽然眼下会努力避免在台湾发生军事冲突，但会永远改变美中关系，并采取阶段性应对措施，使台湾陷入痛苦。罗金分析说，中国将以佩洛西访问台湾为借口，扩大中国在台湾海峡的军事优势。他引用美国政府官员的发言表示，中国拥有可以危害台湾的大范围手段。过去数年间，中国只要发现敌人的失误，就会将其作为反击的借口。这次事件也很有可能被利用。他接着说，为了外交政策的成功，需要2个原则和实行的适当时机。在访问台湾时，美国的原则可能已经显现出来，但其余部分都存在问题。佩洛西主席的访问使拜登总统背负了要解决中国给台湾带来的长期威胁的负担。从这一点来看，此次访问台湾似乎不太明智。随着国民的力量决定在下周内转换为非常对策委员长体制，执政党的革新之风正向总统室迈进。执政党重要议员们不断主张，根据执政党的收拾局面，应该重新整顿国政中心的总统室。国民力量和泰庆议员反复主张更换总统秘书室长。何议员当天出席广播节目时表示，如果任期初期支持率达到20%左右，公务员们也不会听话。最根本的是总统本人的问题，但党内也停止了代理职务，总统室也处于非常状况，秘书室长应该承担责任。何议员还就学制改编争议提出了社会首席秘书官安香勋的责任论。在大选局面中帮助尹总统当选院内代表的金启炫议员也主张重新整顿总统室秘书室。最高委员金荣对就总统室说服党转换为紧急对策委员会的报道表示，应该从政务首席开始全部辞职。曾表示不会介入党务的总统也应该表明立场。被提及为非常对策委员长候选人的赵庆泰议员当天也表示，如果不从总统室开始进行人事改革，就很难扭转氛围。相反，一位亲尹锡悦总统系议员表示，党不仅没有为总统的国政运营提供坚实的后盾，反而站在纷争的中心，给国政带来了负担。现在不是责怪总统和政府的时候，而是应该团结一致，为新政府的成功而齐心协力。上月末在总统室突然登场的国民提案，让流通业界人心惶惶。因为大型超市业界期盼的废除义务休息日案被提名为候选人。政府承诺通过国民投票将前3名方案反映到国政上，义务休业废除案一直保持在前几名，给业界带来了期待感。在为期8天的国民投票中，废除大型超市义务停业约57万个点赞，位居第一。但是，政府以发生重复投票等滥用行为为由，将国政反映无效化。这样的决定让人泄了气，有人松了一口气。虽然是敏感问题，
但并没有进行充分的讨论，包括前10名在内的总统是无能没有任何变化，只是助长了社会矛盾。由于政府的草率行动而引发的利害关系者之间的矛盾预计不会轻易平息。部分大型超市工会在废除义务停业之前主张保障劳动者休息权，同时传统市场商人预告了下周反对废除超市停业的集体行动。大型超市业界虽然希望废除义务休业日，但由于矛盾尖锐，所以持谨慎的立场。在引发争议的国民提案前10名中，消费者们认识到威胁传统市场的对象不再是大型超市。10多年前制定的流通产业发展法，包含了考虑到当时流通市场情况的社会协议。制定大型超市义务休业日是为了保护传统市场最小化的装置。但是，目前包括传统市场和大型超市在内的所有流通企业都落后于 Coupang 等网络企业。在传统市场上，威胁性的存在不是处于停滞期的大型超市，而是网上购物中心。就连保护传统市场的最低限度的保护膜功能也变得有名无实的流通法，应该根据新的社会协议发生变化。事实上，大型超市迫切需要流通法修订案的原因不仅仅是为了提高周末的销售额。流通业界的版图是为了应对从线下转向网络的现在和即将到来的未来。没有专用物流中心的地区大型超市只能在营业日进行在线配送。也就是说，有义务休业日的当天，网上配送也会停止。这种移动用户体验引起不满。最终，消费者将删除大型超市应用程序，走向 Coupang 等网上购物中心。网上购物市场越大，大型超市在倾斜的运动场上的危机就越大。这不是单纯的维持还是废除大型超市的义务休业日就能解决的问题。为了在尖锐的利害关系中找到协议点，政府应该更加周密的行动。共同民主党议员李在明以司机的名义向与夫人金惠静的法人信用卡挪用疑惑事件相关的死亡证人支付了1500万韩元的政治资金支出明细被追加确认。3日 ，JTBC 报道称，根据李在明议员方面向选举管理委员会提交的政治资金支出明细，向配偶车辆司机支付了超过1500万韩元的资金。据报道，从去年大选竞选期间的7月到10月3个月间，确认政治资金支出明细的结果显示，李在明议员向配偶司机举报说，共支付了超过1500万韩元的工资和活动费，但支付对象是 A 某。JTBC 表示，已经确认了该人物与死亡的证人 A 某是同一个人。上月26日，在京畿道水源市灵通区某住宅被发现死亡的 A 某是负责2009年至2018年作为城南地区情报要员活动的前任陆军特殊情报的机务司令部城南负责官出身。据悉，当时是李在明议员担任城南市长的时期 ，A 某与当时担任金某随行秘书的裴某结缘。如果按照李在明议员方面的主张，死亡的 A 某不是金惠静的司机，就是伪造支付明细。如果这样，就相当于违反了政治资金法。据悉，就共同民主党议员李在明的妻子金惠静的京畿道法人信用卡私用疑惑事件，接受警方证人调查后做出极端选择的40多岁金某，在去年民主党大选竞选期间驾驶李议员选举阵营的车辆，获得了约1500万韩元的赔偿。据悉，死者金某从去年7月末到10月末，以配偶车辆司机活动费的名义收取了约1500万韩元。对此，政界部分人士主张，死亡的金某驾驶了金惠静的车辆。对此，李在明议员方面当天表示，大选竞选期间驾驶金惠静车辆的人与金惠静熟知的志愿者金某不同，死亡。金某驾驶了李在明议员的夫人金惠静的车辆，根据政治资金法合法的签订了合同，并得到了单纯的劳务人员车辆驾驶业务的津贴。
死亡的金某是挪用法人信用卡疑惑的核心相关人士，前京畿道5级公务员裴某的熟人，就该事件以证人身份接受警方调查后的上个月26日做出了极端的选择。据悉，警方掌握了起到金汇金随行秘书作用的裴某用死亡的金某的信用卡结算后取消，再次用京畿道法人信用卡结算的信用卡更换情况。另外，京畿南部警察厅反腐败经济犯罪调查队当天上午以挪用法人信用卡疑惑事件的嫌疑人身份传唤裴某进行了调查。裴某还涉嫌在京畿道厅医务室非法收受了金汇金所需的处方。据悉，警方以裴某为对象，追查了包括金汇金在内的上级是否下达了指示等。警方表示，本月中旬将结束涉嫌挪用法卡的调查，因此有人预测金汇金的调查也迫在眉睫。据悉，警方传唤调查了共同民主党议员李在明的配偶金汇进的挪用法人信用卡疑惑核心人物裴某。据悉，京畿南部警察厅反腐败经济犯罪调查队3日以嫌疑人身份传唤调查了李议员担任京畿道知事时担任京畿道厅总务和别定职5级职员的裴某。裴某被怀疑是金某的随行秘使，是至今为止以金某为对象提出的京畿道法人信用卡私用及非法开处方等各种疑惑的中心人物。据悉，警方以裴某为对象，追查了挪用法人信用卡等过程中是否存在金某等上级的指示或介入等各种事实关系。裴某在经过数个小时的调查后回家了。据悉，裴某曾以违反公职选举法的嫌疑人的身份接受过调查，但在案件调查中以嫌疑人的身份被传唤上属首次。3日，京畿南部警察厅反腐败经济犯罪调查队以嫌疑人身份传唤了负责李在明前大选候选人金汇进的京畿道厅别定职5级公务员出身的裴某，正在进行调查。裴某担任京畿道厅公务员，负责金汇进的礼仪，在此过程中用京畿道厅法人信用卡购买食物后送到金汇进家等，是实行法人信用卡挪用的核心人物。另外，在此过程中，还涉嫌动员下属职员进行金汇金的私人跑腿。问题浮出水面后，裴某于今年2月发表立场文表示，向秘书要求了谁都没有让做的事情，所有责任都在我身上。对此，市民团体等以裴某以大选候选人李在明议员当选为目的进行虚假解释为由，以公职选举法上公布虚假事实罪等嫌疑向警方告发了裴某，并进行了此次调查。警方的立场是，将于8月中旬结束对李在明议员的夫人金汇进挪用法人信用卡等疑惑的调查。但是上个月26日，因法人信用卡嫌疑接受过一次证人调查的 A 某被发现已经死亡，引发了争议。据悉，当时警方在用个人信用卡结算后，用法人信用卡重新结算的换货过程中，发现了 A 某的个人信用卡被直接使用的情况，并调查了原委。裴某因为法人信用卡限度规定，先用多张个人信用卡进行结算，之后用法人信用卡重新结算，在此过程中 A 某的个人信用卡也被利用。据悉，正在监察双菱集团调查机密泄露疑惑的检察机关对双菱总公司进行了第3次扣押搜查。据悉，检察机关正在调查双菱是否参与了泄露调查机密等。水源地方检察厅2日向首尔龙山区双菱集团总公司派遣调查组，对集团内负责国家关公署业务的部门职员的电脑等进行了数字取证等扣押搜查。检方在6月末、7月初也进行了双菱集团总部的扣押搜查，时隔1个多月再次进行了扣押搜查。检方认为，正在调查双菱集团贪污、渎职疑惑事件的水源地方检察厅刑事6部所属的 A 调查官是泄露者，最近还对 A 调查官的办公室等进行了扣押搜查。A 调查官否认相关嫌疑，但最近被调到了非调查部门。上个月末，检察机关还对共同民主党议员李在明的律师团李泰亨律师所属的法务法人 M 进行了扣押搜查。
水源地方检察厅公共调查部就李在明议员代缴律师费疑惑事件，于上月7日在这里进行扣押搜查时发现了机密资料。据悉，当时检方确认了正在调查双林集团贪污渎职事件的水源地方检察厅刑事6部生成的令状相关资料等要求高度保安的调查机密被泄露的事实。检察机关怀疑，与李泰亨律师在同一法务法人工作的李律师与调查机密泄露有关。据悉，在此次追加扣押搜查中，检察机关对李律师的电脑等进行了扣押搜查。特殊通检察官出身的李律师到今年2月为止一直担任双林集团的涉外理事，最近被选为双林集团的贪污渎职事件的律师，一直活跃在东海。据悉，李泰亨律师和李律师所属的法务法人 M 唯独与双林集团建立了紧密的关系。双林集团涉嫌以李在明议员违反公职选举法事件委托费的名义，代替李泰亨律师支付相当于20亿韩元的可转换公司债券等，正在受到代缴律师费的质疑。检察厅认为，今年5月末调查机密被泄露后，集团实际所有者金宇中已经出国。从这一点来看，双林集团的相关人士很有可能参与了此次泄露事件。检察厅计划在结束对没收的资料分析后，立即对双林集团的核心相关人士进行调查。谢谢大家今天也收看。